妈妈周末带我出去玩。哎呀，今天不行啊，今天妈妈要洗被子，明天好不好？我不管，我要出去玩。现在就去洗。哎，真是让你没得办法，现在去好不好？现在去。快点，我今天就监督你。大脚，你怎么像个监工一样啊？2 hours later. 哎呀，我喝完手术完就回去呗啊。妈妈好了，快去拿。拿好了，出去玩。走，我们去拿。走路。搞定，每次喝完都不会缠绕抱团，完美。